采瓜子，花生到了嘴了，雪糕雪糕、哎，怎么样今天？这个今天，而且有希望在这个后卫队里面打一打前锋。后卫比较多是吧？今天你说我们后卫多吗？今天不是会多呀、啊，半个队都是后卫。吴明，我说这一年的这个自豪感。吴明中后打住就行了。啊，吴明，然后回防。吴明那个中后，你以为靠？上东北飞。还有谁跟全靠我在后面给他？我想说，除了你们俩，只有你们俩能打中后。张晋可以打打中场的后腰，可以打。张晋应该打后腰。然后那个王伟可以打打中后。然后西翁可以打。让他让王伟跑。王伟要多跑跑，你能好好组织一下。还有谁啊？不是。哦，西文就可能跟你三个人一起打的，中场打边。西文来了吗？西文来了，我还在做梦了。他不是很早就醒了吗？他在穿衣服。啊，西文来了。在穿衣服。来了。四人怎么？是标志性长发，剪了之后不敢认了。现在要什么对象呀？门口放个纸盒什么的，比较好。就是自己扒打底儿的感觉，高中。睡醒了，还是没睡啊？还是没睡？哦，睡了比较少。哎呦，我这个，哎，是啊，睡了几个小时啊，就是，那可能五六个小时了。年轻太多了，是那个理头发，我年轻了，起码15岁，我看。头发我都累死，你们两个都把头发都给理了。我们哥俩一人一家一个小辫子，你还是讲这个不可告人的秘密的。没留过，不知道。得，你还有机会。我留长头发也是年轻时候的一个梦想。没有，我那是不留的。我喜欢这个留的长发。是吧？对。看着邻居大哥弹吉他，那个长头发，那个气质。大家现在很少都揣球啊，不揣球，偶尔在对象，我只看看这会儿最牛的。
没换，没事，别到处看我。不是的，要戴这个眼镜，安全。